大家好，这期跟大家分享罗汉松。这颗罗汉松呢，就是在市场阿姨卖的，卖剩了，她想扔掉，然后问了她，她就送给了我。看一下这个根系呢，晾的有点过了，像这样的状态呢，我们要及时的给它更换盆土，这样才能把它救活。那么在栽种之前呢，我们准备好的土壤一定要疏松透气，利水性好，才能够让它更快的覆盆，让它更快的长出新根。还有呢，就是准备一个合适的花盆。看一下这些根系呢，晾的有点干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先给它上2公分的土壤，然后呢，就用有机肥来做底肥，也就是这种芝麻饼肥，它所含的有机质70%，这样就会使土壤在后期疏松透气，不容易出现板结。它所含的氮磷钾元素非常丰富，肥力温和，肥效持久，直接给它倒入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把这些芝麻饼肥覆盖住，不能让这些根系直接接触。在这个花盆中间给它挖一个坑，接下来呢，就是给它浇定根水。浇定根水的目的呢，能够让这个盆土处于潮湿，因为湿润的土壤才能够让它更快的覆盆，更快的发根。然后在水里面给它加入这种带生猛星杀菌药，因为它不仅起到杀菌效果，还可以保护整个根系的生长，直接给它浇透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就是把它放在有散射光通风的环境养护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